们来欢迎三重林志颖，不是陈志颖同学。亲爱的导师好，林院长好，然后各位同学，如上直播的家人们，大家晚安。晚安。今天看到志颖，有没有什么觉得不一样的地方？有吗？好想看出来，不然志颖要在家里，对不对？因为今天志颖刚好就换上了这一套高贵又优雅的志工服，啊，不是职工服，然后让志颖会觉得说，哎，其实修行啊，就是真的是要有一套。有一套可以演绎精彩人生的一套戏服，你这样才有办法让你的人生呢更充满更多无限的艺术和精彩这样子。那其实如同院长讲的，自己其实来到台北之后才发现到说啊，真的你要去让自己的一个艺术感和优雅感提升的话，对于自己过去的我来说呢，真的是好像还差天差地别。因为来到这边能看到许多同仁这样子的一个对自己的一个爱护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哇，大家都好优雅，然后都好有艺术质感这样子，然后从营运长的身上啊，也让自己学到很多自己无法去学习到的地方。那自己其实刚来到台北的时候，确实是有点不知所措了。那也是因为刚好。有了天地的一个加持和导师的一个加持，哦，然后让自己真的是有勇气来继续来为大家服务这样子，哦，那有时候呢，像刚来的时候啊，就明明就是只是骑机车从家里骑到天远只要8分钟啊，那第一个礼拜靠 GPS 导航都还要有时候要骑到40分钟这样子，然后第二个礼拜想说好一定要戒掉 GPS， 然后回到家的时候也是花了40分钟这样。那所以说最近终于开始头脑有点清醒了，那终于可以，原来才知道只要直走再右转就到了，然后不用再绕一大圈。那其实也是因为来到台北之后才发现到说，台北的一个地理环境跟台南确实是有点不一样。那今天早上志颖就是在骑车经过忠孝桥的时候啊，好像似乎领会到说，其实我们超级生命码的一个本质啊，不就是应该要为人家就是那种造桥铺路的感觉？你要为我们的整个社会大众搭建一个爱的桥梁，那就是为了广大利益人群呢，就是要去铺路这样子。那我们用什么呢？就是要用我们的音乐。我觉得音乐的传递呢，真的是非常的棒，而且透过正能量的一个熏习呢，音乐的熏习呢，可以让我们增加自己的一个优雅度和质感这样子哈。那自己其实刚刚听到前面几位家人的一个分享啊，其实自己觉得真的是要所有的一切能量场的提升，真的是要由心去做起，因为我们的人的身心里呢，其实就跟我们的时钟一样，我们的心呢，真的是要秒秒不断的去感恩，然后不断的去 GPS 定位，你才有办法带动时针。那这个时针呢，就好比是我们的身体，如果你没有每天的去自我设定的话，去发书啊，还是说做心法，你可能这个身体就不会去动。那我们的灵命呢，就好比是时针一样，你的心和你的身呢都没有去动的话，那你的灵命要成长是不可能的。那进来到超级生命码之后呢，才了解到这一把尊贵的钥匙啊，就是贯穿这个时钟的一个轴心呢，就是因为我们老师在一个实作实练课程有提到一个爱字，你要用我们的心去感受嘛。那天地的法留下来，其实这个就是可以让助我们，帮助我们去巩固我们的身心灵，达到一个三者平衡的状态。那时钟要跑要动也是需要电池嘛。那所以说得知两呢，就是随时要借由我们的一个实作实练呢，让自己的一个得知量库提升，这样子才有便利的去让自己的心和身和灵是维持在一个非常高水准的一个状态。那也再次感恩营运长感恩导师，那也以上是志颖的分享，谢谢。